演唱会最感人的一幕莫过于林志颖成名作《十七岁的雨季》唱响的那一刻。林志颖十七岁进入演艺圈，如今34周岁，正好出道17年。17这个数字对林志颖和他所有的歌迷来说具有特殊的意义。我相信很多人在座的每一位都是听我的歌长大的，对不对？这样听起来好像我很老，但是我也跟你们一样，我是听我自己的歌长大的。当十七岁的雨季熟悉的旋律响起，观众们似乎也回到了自己的十七岁，现场顿时成了万人 KTV。之后舞台瞬时从赛车场变成了一个童话城堡，林志颖也自然化身城堡中的王子。曾在电视剧《天龙八部》中与林志颖有过亲密合作的神仙姐姐刘亦菲作为当晚嘉宾登场，两人的再度聚首默契依旧。演唱会的下半场俨然成为嘉宾的表演秀，好友钟汉良的出场让现场歌迷惊喜不已。之后的一段斗舞也是激情不断。新娱乐在线上海报道。